医护人员细心抽血检查外籍义工丽娜得了罕见疾病，为了救她一命，指挥中心破例开放边境。 丽娜今年23岁，是一名印尼籍看护。2018年第一次来台，诊疗今年3月诊断出患有再生不良性贫血，若不输血就会有生命危险。没有撞到，但是会有呕清的那种状况。然后或者是他很容易感染，如果他发烧，那就马上会进入一个危急状态，就是生命危急的状态。我们才紧急决定说好，那就得让妈妈跟两个小朋友一起过来台湾。 丽娜家人透过义工协会、政府单位协助来台，波折不断。妈妈带着两位妹妹，分别14岁和5岁。4月23号，先在当地取得出生证明。等到5月29号，三人才拿到护照，总算赶在6月2号抵台，提供丽娜输血。这也是台湾首次打开边境大门。妈妈昨天讲到，就是这么多台湾人能够这样子的。 捐款给他们，他们本来不可能有钱可以面对这个事情的，他马上就是一整个流泪到讲不出话来。他一路走来也是担心家里的状况，那唯一他会哭的时候，就是讲到这个小妹妹就是得要因为他而受苦。以目前台湾的移植成功率，年纪小的人可以80到90% 会痊愈，如果是兄弟姐妹捐。所以就会想说，如果他有妹妹，两个妹妹机会会再高一点。丽娜的妈妈跟妹妹目前安置在义工协会居家检疫，预计7月初医院就能帮丽娜进行手术，也再次展现台湾 Can Help 的精神。记者江玉文、杨翔于台北采访报道。